准备出地铁，就他那个姑娘出现在我前面，那我就动了他一下，摸了他屁股这样子吧，然后他就说是猥亵，就拉我那个报警了，就这样。我刚上那个电梯，然后后面他突然就感觉到有人伸手掐一下我右边的那个屁股，回身给了他一巴掌，甩在他那个左边胸口这个地方，然后我就说他你是不是有病啊？零视频客户端全新上线。